以后再想吃烧焦酱就不用出去买了，你就像我这样做上一大盆，用来夹馍、拌米、拌饭都特别好吃。做法可简单了，而且这个味道一点都不比买的差。做这个烧焦酱，我一般都是选这种线椒。那如果想吃更辣一点的，我们可以选这种弯一点的线椒。弯一点的线椒要比直的辣很多。先把线椒加清水清洗干净，然后切去头部，再给它切成长段，这样更容易炒熟。锅中不用放油，把辣椒倒进去，中火不停地煸炒，把辣椒炒熟，炒出这种焦香的状态，这样做出来的辣椒酱才会有焦香味儿。炒成这种软软的就可以了。关火，然后给它晾凉备用。给它倒在绞肉机中。2斤的辣椒，我用了1斤的蒜瓣，这个蒜多点少点都没关系。把辣椒和蒜瓣都给它打碎了，像这样就行。调味放生抽、蚝油、盐、白糖，搅拌均匀。那接下来我们做个料油，凉油把屏幕上的一些配料给放进去，再放一些八角、桂皮、香叶，小火给它炸出香味儿，炸到这个配料金黄就可以出锅了。分3次给它加在辣椒中，每次浇上去都要搅匀，再加下一次。这时的辣椒已经非常香了。晾凉后给它装在一个无油无水的容器中，放冰箱冷藏保存，保存好了吃1个月都不会坏。喜欢的姐妹你也做起来吧。